那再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如何把 for 回圈哈、哦、改成 while 回圈。比如说啦哈，假设啦，题目是这样，请帮我加总一到99，但是不能用 for 回圈，只能用 while 回圈的话，哎，那该如何写？啊，当然，如果硬性规定的话啦，如果刚好考试是考这样的话，那请问一下，哎，如何写？OK，或者是说啦哈，哎，请帮我先写一个 for 回圈。再改成 while 回圈，有没有？等于是一题，等于是考两个回圈，哦，对，这也许我会这样出题了哈。OK，好，那其实我也是命题委员啦。OK，我也参与一些命题，所以像这样的考试，但是像最近出的题目，我发现哦，好像因为我们出完题，我们要去改，后来发现奇怪，怎么大家都不太会写？所以，我们现在出题都尽量把它出越来越简单。本来是出那个直接叫你写的，现在出题就改成哦填空题，就是通通有了哦，就给你填几个挖掉的地方，请你把它填上去。比如说这个 range 比如说这个好了，这个挖掉哈，然后这个挖掉好了，这个反正就是挖掉几个，按就填，这样应该够简单了吧？OK 哈，你这样好像就会比较好一点。我不知道，因为现在可能大部分人的程式语言的能力可能还没到那边，但是呢，你会发现现在很奇妙一点，就金融业哦，奇怪都要考程式哎，因为金融背景大部分其实来的应该毕业生都是商学院吧，商学院程式本来就不好啊，但是问题是你要进入业界的话，业界又很需要金融业本身，你又要写程式，所以他就希望说。招来的人一定要是有金融背景，然后又具备有程式背景，所以他要筛选这个程式，所以请我们出题。那我一刚开始出就出那个哦，哎，结果不好，然后怎么样，我就挖用填空题好了，好像效果好一点，但是好像也没有太好。我觉得可能我已经出很简单，但是还是大家都不太会写，这就有点麻烦了。OK 哈、哦，不知道是哪边的问题，还是因为我还是把大家的程度想得太好。哦，所以进，所以有时候我发现哦，我们在准备上课的时候花最多时间哦，并不是说我自己懂不懂，我自己一定懂没问题，但是我要怎么样可以把我懂的也要能够让你们也懂啊？这个中间好像我觉得是最难的，哦，而且我也不确定说到大家是不是懂到哪一个程度啦？OK，这也是问题哦。所以啊，如果假设你实在听不太懂没关系，你可以在。YouTube 下方也可以告诉我一下，哦，你说老师，这个我才不太懂。那我是建议你一定要完全彻底了解，因为将来如果假设你程式会发生错误，一定是那个就是你不懂的地方。像我发现同学最多就是形态不搞不清楚，常常就是 type error 就最多了，因为文字跟数字有没有？其实我们会很清楚，但是好像同学就是搞不清楚，说老师这个明明就数字，为什么你说它是文字？啊，它是文字的，OK，好了，只是说因为你看到是文字，可是它不代表它是文字的，哦，或者你看到是数字，不代表它就是数字，哦，所以有的时候你可能要确认一下形态哦，哦，那假设这一题我刚刚讲过，如果要把 for 回圈哦改成 while 回圈输出的话，那总共有三个地方不一样，只要你掌握这三个地方的话，其实这一题就不太难的哈，哦。第一个的话就是它的初始值。第二个的话就是它的这个什么结束值，第三个就是它的步进值。这三个呢，你变成你要分别去处理。那在 for 回圈其实就比较幸福啦。所以啊，像这种范围的最好用 for 回圈。可是因为假设我们有硬性规定不能够用 for 回圈的话，好，那我们如何改？所以哦，假设第一个我把刚刚那一段程式嘛，哦，直接先贴过来好了，就是之前我们上个礼拜讲的。那如果第一个我要把这一行的嘛，第二行把它 Ctrl 一注解一下哦。那我假设呢 Ctrl 一之后呢，我想要把 for 回圈改成 while 回圈的话，那我就在 for 回圈下方再增加一个 while。OK 哈，哦，那 while 的话呢哈，所以总共的话有三个地方要处理。首先的话，我们先处理啊，哦，哪三个啊，哦？记得有没有？这个是初值，这个是结束嘛，哈，这个是步进，所以呢，我们先把这个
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结束的，把它这个中间这个先拿到这里。while 什么后面哦？因为 while 后面只能是一个条件，什么条件呢？就是当这个 i 的值有没有？什么时候得加？就是当 i 的值小于多少？小于100嘛，有没有？然后冒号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100哦，就把它拉到这个地方来，有点像它结束值，就是它条件，结束值等于它条件，然后另外还有两个，所以第一个解决了，第二个要解决什么呢？它的初始值，你说初始值这边 for i， 它预设是有 i， 所以呢，在while回圈的话，它不会自动帮你产生初值，所以你变成你要在while回圈上方要增加一个 i 的变数，那跟他讲说呢，它的初值是等于一，所以第二个搞定了，有没有？第一个是它的结束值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大家在它的上方给它一个初值，这个初值指的就是 i 的初值，第三个就是步进，这个步进的话呢，就是说，你每一次要增加多少？一的话是加一，对不对？但是特别注意哦，如果假设哦，你忘了你只有一跟二的话，你如果让它执行哦，它会变成怎么样？因为你会发现哦 ，i 等于一，对不对？那 i 有没有小于100？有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帮你加在一起，然后存在 ANS 底下，它又回去了。回去之后的话呢，它 i 还是等于一，有没有小于100？有。所以呢，如果假设你这样一 run 的话，它就变成什么了？叫无穷回圈。所谓的无穷回圈，就是它永远不会停下来。OK， 那永远不会停下来的话了，它什么会停下来？就当掉为止了。OK， 所以你千万记得哦，while回圈蛮危险的。你那个条件一定要发生，如果没有发生的话呢，那直到程式当掉为止啦。OK， 所以呢怎么办？记得哦，请你在while回圈的这个里面的执行的程式最下面一行 ，OK， 一般会写在这个 ANS 的下方，跟他讲说哈，帮我把 i 的值加一之后存回去，所以 i 等于一，对不对哈？所以后面的话你就把它写成 i 等于 i 加一啦 ，OK， 有没有？意思就是说哈，帮我加一之后呢，存回去 i。所以当它等于第一是一嘛，那再来就二嘛，再来就三，再来就四，有没有？一加一，二嘛，二存回去 ，i 就变二嘛，然后变二，二加一变三，所以它会一直加一，所以每跑一次加一，所以它等于跑了99次之后呢，有没有？99次之后有没有？它就会变成100，100跑到这里之后，100有没有小于100？没有啊，对不对哈？它一定是等于嘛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条件不为 true 为 false 的时候，那这个回圈就会被结束掉了。OK， 所以特别注意哦，while回圈重点在这里啊，就是它的条件，也就是这个条件一定要为 true 才会执行下面的程式，哪些程就是这两行程式哦。那如果当它为 false 的时候，它就离开了。OK， 应该可以懂那逻辑吧？所以哦，请各位试一下，把那个 for 回圈改坏，有三个地方，哪三个地方？第一个就是这个啦，我习惯先改这个，这个先改一，它的结束值。二的话呢，就是给它初值，这个二。OK 哈，那步进值的话呢，写在这里，这个是三。OK 这边的话写在三。那当然你说老师，那如果要把这个改成什么？改成那个奇数偶数分别累加的话，那我可不可以写两个while回圈？可以啊，就是步进值就是 i 等于 i 加，不是一哦，加二就好了。那初值的话呢，如果是偶数的话，那就等于二嘛，如果奇数的话等于一嘛。OK， 应该可以懂那逻辑吧？所以以后哦，假设哦，你要把之前写过的程式通通改成while回圈的话，就改这三个地方，保证正确。OK， 应该可以懂个逻辑吧？其实跟各位讲了，这个如果跟你说跟 Java 也是一样的意思啦 ，Java 也是这样写哈。OK， 好，那试一下这个部分，把那个 for 回圈一加到99这一题哦，试着改成 while 回圈看看啊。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
好问题哦。如果你要把它终止的话，假设了哦，我把这个不要加的哦，那我跑一次给各位看一下，它一直跑对哈、哦，请看一下这边又是不是有个正方形对哈、哦，红色的，把它按下去，它就停掉了，有没有？有没有看到这边不是有一个停止当前命令对不对？你执行的话，它就变成红色的正方形，有没有？啊，如果假设你要强制让它停掉的话，啊、哦，就是按下它就可以了，这样应该蛮简单的 ，OK 哦，所以记得啦哦，如果你不小心让这个程式变成无穷回圈的话，你只要按一下那个按钮，它就停掉了 ，OK 哦。控制台嘛，控制台的右边这边有一个，这个执行，对吧？它这边红的吧，按下去就停掉了，就是有点像强制停止的意思，哦。